要長煙抒發眾真言，誠意恭虔奉請眾真先朝禮，香雲頭蓋大天尊朝禮，香雲頭蓋大天尊朝禮，香雲頭蓋大天尊。公曹正日土地麒麟擇師身在香火神靈，有咸聖眾護衛，誦經誦名仙女潔淨壇庭，同修道果讚花搖經，天恩開元涵用萬元在瓜為，金甘露之泉，力隨空威佔潤山川陽之輕沙土山受團，金池周見正周全，天地清明長江滿庭，坐龍遊富士位，誦經千邪萬威因蘇而清，驅除鬼妖諂滅邪精，歸依大道元亨利貞，共女祖先師金急如律令，天門開闔，高立陰陽，密迷五利，冰雪深層，慎言東，能信以為陽，浩然一氣讚頌名章，齒牙留慧唇，舌生香，三光照耀，兩大生成，五官百骸，高希練形無為，迷用常正常清，勤修正道，五臟元靈，功成行本朝禮玉經，知名中會元妙元微因，身主宰萬法不離，靈台潔淨無妄無非，清虛是念廣夢，慈悲常明，萬古不會不迷，功能依變虔誠，無求不應神明，正地感如水通，文拍之香長煙了妖言目，世之凡隨氣奔因，瞻之苦以投成，望圓窮而並禮，恭虔讚頌經緊宣揚，像此真香棒拜奉請，用清淨境清微天宮無境，大道原始天尊，常清真境語如天宮真文寶龍，靈寶天尊，大清仙境大清天宮，虛無自然道德天尊，太平開天普渡含靈中天之聖人義，古佛用黃大天尊圓窮高上帝，廣大圓通如來佛祖，大乘之聖空之先師，天雷上雙靈寶真人，富元南極東麻大道帝君，太極左公開傳道精良垂教帝君，玉清內上金闕宣先純陽顯正經化富有帝君，
海禪名聞道純有帝君，全真開花重陽富敬帝君，無為主教長春幽大真人，玉宮道歌弘教真人，盧斗二大仙君，羊城戰教慈悲護道元軒王大真君，仙壇簪花妙道圓通之能美大真君，朝陽得道神威服古百利真人，到梵國為大羅劍仙兵羅仙師，蓬萊朗現烈如高真，仙壇之上有咸星蹤，大羅天上有青濱盡之龍合，烈如眾星光臨，色亮真香普同，供養金居，某省某縣某鄉離鄉居住，盡是某某生居中土添處人類，咁兩大已生成，破三江如照耀，神因有賴都答無入，炎炎信是正業將身無名，狗閉沉迷落伍，誰超苦海之身，最鳩前之難道輪迴之慘用求，懺悔上刻天恩復原，純陽女祖先師憑經鳩佛，像法康符捨其以往之牽開兵，自身之路解除災厄，當悲同慈養其因，悲信是星更光彩，榮與輝華是正三方根，升高功九功八法，多耀無窮，連無半點之災，日有泰來之興門庭，光應家宅康寧，多道無侵刀兵分，染凡諸未白，統河監元根自虔誠，誦經如法，三交元歸恩，善同經中，妙義盡周龍，焚香正念啟手禮天上，人間能感通眾生，得道觀無限他日，瑤池會上逢，泥願真仙來，體聽梵成，擔立自何用，此心歸命禮用，清內雙金闕，轉仙化身為三交之師，將法判五雷，之令亡娘夢光芒，世上之功名，刀劍光騰掃人間之妖怪，自生六道有金必富，三交十方無求，不應亡谷，機頭流星積，玉清殿內煉丹沙泉，之象於山崖，天仙終於古洞千法門，之香火莊嚴，自知梯學大聲大慈，大人大客，開山啟交元應祖師，天雷上相迎報真人，神陽顯正正化富有帝君，三曹主宰興行妙道天尊，此心歸命禮先天之聖品，扭金仙光垂，把力道濟如願，積功偉大道法萬千萬立，
文晝晚如壽點仙藥，道教賓辭師尖萬石，點頭團蛇斷裂，七真咸黐公該靈煙迷烈，金仙用清明顯上前，慈愛照遍大千，之靈真在之上花現，隨世不朽，全真開花重遊，帝君道燈天尊，慈心歸命禮龍門，天正太極流放頂，道教之真宗，道含靈於五臟，長春不老為法界之狀元，大德難量莊後人之模範，金冠大陸聖智之洪恩，學創意披脫塵佛之救威逍遙，天外土濟群生，大人大孝無為，主教長春有大真人，慈心歸命禮龍門燈，道陽石開宗師花雨於塵雲，戰元功於洞府深處，濟世大龍造烈符真仙，功績救民金闕已登符，天方飛蓮傳道聖凡俗之神迷，奉旨開壇救金危之病患，助道司儀報發發三教之淵源，劍氣浩茫要邪惡近，呼天浩蕩女蒙憂，威靈鏗鏗心問，感宜能通得意巍巍，人有求業之應用，公金闕慈悲互動，如牽戰交王大高真，慈心歸命禮明山德，渡海外成真，周天陳豪德，宿地湖公之翻行符，周水為保天魔女之城，大巴難量其功莫親民城，以馬令並貪龍，在之寶儀道盡凡夫在廊，安而精施先直，圓通廣大王干讚花之能，美大真君，慈心歸命禮朝陽燈，道陽石飛鸞令令萬夫像威靈，而復富公超百世登，大道以航龍，心光體半善養浩然，志氣純紅微白，當迷單是之應追我百民，一光星來往西眾嘉林珠海力焰，體花中如迷，神威同苦靈通濟世百奇真人，慈心歸命禮大羅，劍下近國英雄，上合異於凡間，稱危救苦，煙鬱融於符上，貌美清澈，思想機空花莊嚴儀，萬民敬仰三山得道，成功果而百世流，方機穩武而服，穩民正大人而又大孝道法，各為大羅兼仙兵，羅王大仙師，帝是唐朝進士。
器官練到廬山，九九還原土人，犧牲為烈先班，誤破黃楊一夢，心知文學遊班，引獻心存濟世，聯機處處開壇，要約救人病苦，傳經祈晚時間，願以眾生速成，憂來災此漫漫，大劫當頭凄慘，低言惡作迷閒，頃刻陰陽立判，心存善惡之間，善者逢凶化吉，惡人徒劫危難，此因心靈感召，禍福循理迴環，世有不忠不孝，機謀奸詐貪殘，作事殃民施藥，威欺不欲挑單，以世欺凌孤寡，結黨暴戾兇殘，此等眾生受報，難逃之解刑間，使墮遊湯地獄，或土烈火同蠻，其或貪財非義，及奸盜邪淫，輔助惡人為惡，損人利己為心，褻瀆聖賢先犯，無辜宰殺生禽，禁手給劍刀割，合邪換技迷尋，作為無益等事，好山有用黃金，其知即成罪咎，怨牽暗毒深深，一自惡化成熟，刀兵火道災侵，此時悔恨已晚，徒然兩淚離臨，更有刀山地獄，還當受高明金，知若怨天恨地，時常話語可風，不敬五穀五米，囂裝以服頭篷，古人稱其長師，疏忽馬婆馬公，不顧禮義廉恥，行為禽獸相同，例亦問在既近，原為此輩所宗，先自披毛戴角，安得不入牢籠，如有聞經懺悔，該過向善立功，則有長江要定，自然在山成空，低在天中呵護，鳩凡法術能通，又顯諸神相助，天災人禍無窮，各案回頭不遠，歸依大道圓融，聽低言說章句，從今勿再如夢，禮義信廉節媚，仁慈孝順和忠，鬥美奉行不怠，加以內外善功，豈知能消浩劫，難堪先着高峰，人若勤修自道，所求事事皆通，禍福由人自召，何苦自昧其中，道教無為清淨，如言品執血中，佛學真如觀性，原為萬法皆空，三教同歸一線，西求三寶能逢，在世當修世班，五常八德迷蹤，學道千參代過，然後復呼擒龍，官運元空交戰，金丹火候和融，地續轉通乾宮，天關後推坤宮，故信風而鍛鍊，問離火以燒紅，太乙胡形玉道，王庭丹結中宮，此
自有真師指點，豁然一旦貫通。但願人求真浪，超然自不凡庸。漸漸離迷入當，雙修性命迷蹤。此則大乘聖果，遊當知普大同。化機化人歸正，同登極樂天宮。大道光明萬載，含和尚歸虛空。心印濟世妙道隨經，祖師法令道貧明。迷低分得輕消滅，在聖宮受永康寧。朝禮靈通感應天尊，朝禮靈通感應天尊，朝禮靈通感應天尊。願以至寶經，普救中含形，至於之善路，大道永